好了，小丽的新床做好了，快来体验看睡得舒不舒服呀？其实说舒服也就那个样了，只是比之前要大上了不少。床大了，房间里的空间就只剩下门口进门处的这一点了。小丽的东西也基本上是放在外面，这里放一点，那里放一点，房间里是放不下去多少的。小丽是房子大大小小几十间，就是没有一间像样的人住的房子，没有一间像样的大房子。其实这也不能怪小丽的，毕竟她一个人的能力有限，只能建出这样一间一间的小竹屋。太大的房子没材料不说，一个人也根本完成不了，所以小丽是要存钱请别人来帮她一起建新房子的。原本打算近期就开始建，可是钱用来买了地又没钱了，想要建新房子估计最少又得要等上好几个月的，毕竟材料人工都要钱买，没有钱根本就不敢开始搞。房子可以推时间，但是床眼下就要睡觉。小丽还是换掉了小床，做了一张大床。有了这张宽敞的大床，再加上吹风扇，晚上就很凉快不热了。擦一擦，吹一吹，就可以把垫子拿进来垫好睡觉了。今天晚上小丽可是要睡美了的呀，我的姐妹们。那么你们觉得小丽这个新床做的怎么样呢？如果送到你家里来，你会看得上使用它来睡觉的吗？虽然床面板是竹子的，但是小丽都一根一根的在上面固定好了，并不会发出太大的动静来。踩在上面走来走去也没有什么太明显的晃动感，非常的稳实。擦干净了，小丽就把垫子拿进去铺上。这个垫子的尺寸就是1.8米的，铺上去刚刚好，不大也不小。床面大是大，一看是就觉得睡在上面会很舒服，就是有点太硬了。如果放一块海绵垫在下面，那就要更舒服了。记得最开始的时候，小丽买过一个海绵垫回来的呀，怎么后面睡着就不见了呢？也不知道去了哪里，是不是被人来偷走了？小丽在这里来住了这么久，也失窃过几次，之前的小推车和工具都丢了好几个，所以小丽又买回来了一个狗，2条狗看家。这么精彩的剧情把你打进去，再到更新的消息，新车涨价，马上手车升级，真香！永生哥结果新提现，这车还能补吗？小丽的手艺真好啊，新床做的稳实，不晃动，还没有声音了。看大宝在上面这样跑这样跳，都没有看到有丝毫晃动感的，比之前那个竹子床要牢固稳定多了。这以后小丽就可以更好的休息睡眠了呀，躺上去体验一下，感觉非常的好。但忙活了一下午，肚子也饿了，要做饭吃了。吃了饭洗好澡，晚上再来好好的睡觉。希望自己今天晚上能做个好梦，梦到自己想见的人。小丽想见的人不用说，大家也能猜到是谁了吧？如今现实中见不到，只能在梦里相见了。每次梦到了她，小丽都舍不得醒来，醒来就又是孤零零的一个人面对生活了。再强的女强人也要有个知冷知热在身边陪伴的人。希望小丽后面还会再遇到一份良缘，来和她一起走过人生。那么大家觉得小丽还会再遇到吗？